吃完跟爸爸讲好不好吃，好不好？超派，好不好？来，还要吃吗？还要吗？再给你1块。第一个论点叫鬼不吃，不会，马熊。再1块好不好？马熊会吃啊，再来就我吃了。脆的感觉。他这句话，因为它的面衣冷掉。你说如果跟连锁店，我觉得不会说差到哪里去。